我是潮州人，搭潮州话。我每一届国字吼，伊的名是叫人参果，美女甲我打开，美女摆摊位咯，每国字 ，OK。然后我就逐摆我食是高粱粉食嘛，我家就讲无来做，因为伊形状毋是真正咁多咯，我就来做汤。然后做了做安尼看下比是就 OK， 你安尼看，安尼伊甲应该毋是歹甲是啊。你若有买来食甲会使甲我打无？感谢感谢你呢。这是高粱啊，伊形状真正咁多嘛，我咪打着咯，你睇。我逐摆我食是高粱食的嘛，高粱甲加个嘛，因为你高粱我就呾，是食了无有害吗？但是做嘞是安尼个呢，伊形状呢透过真正5粒目啊，对吧？5粒目酒，OK，袂使食无？还是歹？甲我打，感谢。